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林海洋。来，我们今天来谈谈呢，这个主题是学生族生肖运势。那当然，我会依照呢孩子们呢他们所需来跟大家做讲解哦。我们先讲讲呢，哈，孩子呢是未来国家之栋梁，哈，家庭之砥柱，哈，就是呢这些孩子呢他们在受教育的时候呢，是不是能够呢有一些认知？其实呢，一个孩子的资质跟他原生家庭有关系，所以呢，我们要给孩子的观念就是活到老学到老，哦，就是不论如何的话呢，要不断的学习，哦，你看在企业经营也是一样，他不断的学习。在社会上做事，如果不学的话呢，就是叫不学无术哈。我们都常常听到很多人说，哇，这个人朽木不可雕也。对，如果是一个根基不好的，然后教育环境不好的，或者呢他的知识不够好的人呢，真的是变成朽木不可雕也哈。那就是知过不能改，就过而不改，就是他的过错。所以我们在教育孩子的时候呢，要特别注意这一点。我想现在的师资哈都非常好，但是问题是，有时候呢，家人哈、家庭的父母亲凌越在老师之上，基本上来讲的话呢，孩子的教育是非常重要的哈。当然要分几个段落来说了哈。那一个人的质朴呢，要胜过他的文采。很多人文采很丰厚，写得很好，文章啊、讲话呢、啊、都是一流。文采如果呢超过他的质朴，就称为浮华。所以呢，我们在教育孩子的时候呢，他就算他的文采不是第一流的，只要他内心他是安定的，好、哦，所以呢，其实基本上呢，就是要教育他的品格。一个人呢，哈、哦，如果不讲信誉，如何立身处世呢？其实教育的品德是最重要的。一个孩子的品性呢，如果不好的时候呢，他可以偷鸡摸狗，啊，然后呢谎言乱说，一定是这样子的。所以我们在看孩子呢，他将来有没有成大器呢？大概3岁到6岁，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了。这种就是在教育上面也出了问题，但也有本质是这样子的哈。一个人呢，他的文采不能胜过他的正直。正直的人呢，不会成为祸害哈。一个人讲话很正直，然后呢，他一旦呢哈要跟人家讲话的时候，他就用他的真诚，哦，正直就包含真诚，哦，这不会成为祸害。以前古代呢，在教育孩子上面呢，真的是哈用尽心血哈。现在父母呢，因为呢工商社会，大家以钱为前瞻，然后没有办法，因为出门就是睁眼就是柴米油盐酱醋茶。所以呢，父母亲都忙于工作赚钱，然后呢，有时候忽略了孩子的教育哈。那我们呢，先讲讲呢哈，古代有句话说"勇者不惧"哈，君子喻之于义啊，小人喻之于利。好，如果呢，勇者呢，他就很多事情他可以独自解决，他不会把东西问题丢给人家。你知道在职场上面啊，哈，很多人就是啊，这个是你的事，不是我的事。哎，这种人就叫小人，为什么？他从来没有揽事在身，就是推功诿过。如果说在家庭上面，孩子这样的教育方法，那就完全哈、哦、会让孩子哈、哦、走上哈、哦、没有办法成功的道路啊、没有办法立于成功的一个境界。为什么呢？他没有办法呢，揽事在身的人，他是没有承担。这没有承担的人是什么意思呢？就什么事都推给别人，好的事情都是他做的，不好的事情都别人做的。所以呢，父母亲呢，如果有看到这样的孩子，真的要特别特别的注意哈。好，6岁已经看老了哈，3岁看大，6岁看老。所以呢，古代的名言其实非常重要哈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哈，君子求诸己啊。什么叫君子呢？一个人正人君子啊，什么事都会呢靠自己。小人求诸人，小人呢什么都拜托别人啊，这个你帮我做，那个你帮我做，拜了，这个叫小人啊。所以我们在教育孩子的时候呢，要特别注意这一段哈。所以呢，应该从品格教育开始哈，应该这样讲，律己而后律人哦。我们都知道这句名言呐，律己而后律人，但有多少人做得到呢？你自己都没有做好，你还想别人跟你一样吗？那不可能的事情嘛。所以孩子也是一样哈，孩子最重要的是要让他知道。像很多人对孩子的教育是很严厉的哈，比如说孩子他，不是以他的课业啊的分数高低来取决于他这个孩子有没有出息，
很多有出息的人，他并不一定很会念书哦。你要知道，他的个性，他可能比较积极的、好动的这种孩子呢，他可能喜欢打球啦，喜欢运动啦，他可能在运动场上呢，也可以成为Jordan Biden， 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如果呢，他喜欢音乐，对不对？他也可以成为马友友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如果他喜欢画画，哎，他也可以成为张大千这种画画大师。所以每一个人的性格是不一样的，应该因材施教。因材施教的最重要的原因在哪里呢？因为可能呢，在小的时候呢，家庭环境啊，他的生活环境啊，影响到他这个孩子的发展，还有他学校的教育环境也会影响孩子的发展。所以呢，未来我们怎么样在孩子身上呢，得到呢这个启迪？其实孩子是可以给我们启迪的，你从孩子的身上就可以学到很多东西的，尤其是父母亲。好，先了解了孩子的性格以后呢，再来谈孩子的运势，这才会正确。好，当然我们每一个人都希望呢，我们的孩子呢都能够呢光耀门楣，哪一个不希望呢？对不对？哇，我的孩子你看哦，考上台大医科啊，留美哦，博士，哎，每一个都是哈，拿孩子的学业、学校、学历来炫耀，这是父母亲的光荣，没有错，就代表说这个孩子的支持除了好以外，还加上努力，还有加上呢父母亲对他的鞭策哈。接着下来，2021年3月呢，生肖运势学生族，为什么今年要特别讲这些东西呢？因为今年呢是文昌化忌年，文昌化忌就是哈，在教育上面呢，我们一定要注重。所以呢，还有孩子的未来的发展，还有未来的他的一些课业啦、考运啦、家庭啦、人际感情啦，还有意外啊，这些我们都要特别注重了。孩子就是未来的主人翁啊，所以我们要特别注重孩子。现在人都生得很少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必须要来好好的谈一下小孩子他未来的发展性如何。好，老鼠来了。我们从老鼠开始谈哈啊，老鼠的课业运呢，今年文昌旺哈，它今年是进入一个文昌哈，所以呢，课业呢一定会突飞猛进哈，而且呢，能够看能够来名列前茅，海外求学呢哈也很好哦，所以呢，你要他考托育啦，要考海外的学校啦，甚至到海外去念书啦，应该老鼠在今年是非常，因为他带文昌运哦。在今年而已哦，不是明年哦，所以要听清楚哦。三月份呢，基本上整个年度都非常好哦。好，那考试运呢？因为二月哈，农历的二月有带文昌，所以呢，流年功名呢考运很旺哈、哦。比如说二月、八月、十月更好哦，农历的二八、十月更好哈、哦，能够步步高升的亮丽成绩出来。所以你要他考一些什么国际级的比赛啦，或者考试啦。在农历的二月、八月、十月，那就是三月、九月跟十一月的时候，国历哦，他的考试成绩一定可以名列前茅哈、哦，让你非常惊喜哈、哦，他自己也会很惊喜，因为他可能平常不会考这么好，他忽然间考这么好，他自己都会感觉到非常惊喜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他的家庭运哈、哦，老鼠的家庭运呢，家运平和，与父母关系哈、哦、稍微紧张一点哈、哦，所以要沟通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他的老鼠的前一宫呢就是父母宫，那今年犯太岁，所以呢，可能爸爸妈妈很忙哈、哦，那没有耐心跟他沟通，所以他内心可能蛮受伤的。尤其那种很小的小朋友，他可能要求父母亲啊买个什么东西啦，或者希望母亲帮忙什么的，结果呢，哎，父母亲没有办法帮助他，所以他就蛮受伤。其实呢，我常讲哈、哦，孩子。父母亲一定要跟孩子做朋友，孩子才会将真心话告诉你哈。所以呢，这个家庭运上面呢哈，应该提醒父母亲了哈。那我们来看他的人际感情方面的话呢，农历的三月有红鸾煞，那红鸾煞代表什么呢？恋爱运哈，会认识一些烂桃花哈。那所以呢，如果在农历三月、国历四月认识的对象都不是好对象，所以父母亲要特别注意哦。如果他在下个月哈，三月到四月之间有认识对象的话，这绝对是他的烂桃花，不管他几岁都会变成他的烂桃花，要特别注意了哈。这种烂桃花呢，会让他伤心又伤身。大家都知道哈，情窦初开，那个心哦。哦，喜欢一个东西，喜欢一个人，他那种心哈、哦、就是全心付出，然后呢，他如果受到伤害的时候，那种纠结哈、哦、会让自己走不开哦，走不出去啊、哦，所以父母亲要特别注意哈、哦，我相信呢，父母亲都谈过恋爱哈、哦，应该都很清楚这样的情况哈、哦。那意外厄运方面的话呢哈、哦，今年呢有堆长生，
所以呢，老毛病可以复原，比如说他本来有点小喘病啦，或者呢肠胃不好啦，或者呢眼视力啦、耳鸣啦，哈，这些小毛病的话呢，健康状况会转好，不用担心，得到好医生的助力哈。所以呢，其实有小毛病还是要看医生哈。今年对老鼠来讲的话呢，是一个很好的一年，而且今年最主要是带太阳跟文昌，那所以男性的同学比较好哈。今年带太阳，所以对男孩子比较好哈，而且带文昌运，所以呢，男孩子的考试运总是比女孩子好很多哦。如果你是女儿的话呢，女性的话呢，女同学的话呢，要特别小心哈，你容易认识烂桃花啦，好不好？因为你今年有太阳吉星哈，可能你长得漂亮啦，被追啦，这样子要小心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属牛的今年呢，太岁正坐。看太岁呢，就是太岁星君，希望父母亲呢帮你的孩子呢去安太岁，点光明灯，要两样同时进行哈、哦。那海洋老师视频下面有官网，可以帮大家做服务哈、哦。价钱跟庙差不多哈、哦。好，那一月份呢，农历的一月它有贵人哈、哦。今年的课业运来看的话呢，哈、哦，太岁年需要注意精神状况。好、哦，那这个精神状况呢，他可能呢，比如说他会晚上很晚睡觉啦，或者打电动啦、看电视啦，甚至跟朋友赖啦，哈、哦，他会有这种情况哈、哦，或者甚至他谈恋爱的忽略了他的课业哦，容易因为压力引起排斥而念书，所以父母亲呢，应该哈、哦、小以大意啊哈、哦，他这个时候呢，在太岁年的时候总是有很多状况啊、哦，那这种状况就是在学校里面呐、啊，哈、哦，可能。饱受呢，人家对他的一些冷言冷语啦，吼，或者老师对他的那个经常都皱眉头啦，所以呢，他的压力非常之大，吼，反而会排斥吼在课业上面的进度啊，要特别注意哦。好，来看他的考试运呢，考试运呢，在农历的二月、五月、八月、十月呢，哦，考试运呢，哦，可以达标。哦，再讲一次哈，农历的二月。五月、八月跟十月，如果他考试在这四个月考试的话，今年容易达标，就是说达到他自己所要求的标准，或者甚至爸妈的要求的标准哈。所以呢，竞技亦能得奖，哇，那个技能的哈，技能的比赛都可以得到奖项哦。很多孩子他有很多的技能哈，其实要激发他的技能，好吧？除了念书以外呢，还要让他多运动，因为呢，这样身心才会平衡哈。孩子是好动的，我们都很清楚哈。孩子如果他引导他哈去运动，也不会比较胖哈。好，这个是他的考试运是不错的哈。好，接着下来我们来看家庭运，家庭运与父母亲的关系呢会紧张，容易因为学习阻碍哈而生嫌恶，父母亲嫌弃他。比如说，你看啊，你哥哥书念得这么好，你怎么这么笨呢、啊？啊，生牛一只啊，那个看家不干把西姑哈，就学不会教不会的意思了。父母亲不要嫌恶他，你越嫌恶他，他越念得不好，好、哦，而且他会自暴自弃，所以要特别注意了哈、哦。另外的话呢，要多多沟通哈、哦，父母亲要跟孩子多沟通啊，因为他今年真的犯太岁，有些时候呢是意外状况发生的，好、哦，他的考试运也不是他希望考这样，我相信每一个人都希望名列前茅啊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人际感情方面的话，他一月份农历的一月就国历二月有贵人哈，但是我们现在讲的是三月，所以贵人运已经走过去了。要看到、啊、人际关系应因小事生是非哦，交往男女朋友呢，容易有桃花劫、桃花煞、烂桃花而破财。你可能给他一些钱当零用钱，他存啊，都买了给他的女朋友去了，或者送东西给他男朋友去了，这个要特别注意哈。他今年太岁年哈，很容易破财，他会经常跟你伸手要钱，那代表说这个孩子呢，可能有一些状况呢，要特别小心哈。那当然犯太岁呢，刚才讲过了，人际感情上面呢有问题的话呢，也要请他特别的注意交友情况哈。好，意外厄运方面呢，要注意骑车行车安全。如果他没有驾照，千万不要买车子给他，那也不要让他哈、哦、有那种企图心说，父母亲一定要答应他啊、哦，不要哦，不要这种企图心。你知道很多孩子哈、哦，技术不好，结果呢也没有考上驾照，无照驾驶就出了大意外、大状况。如果他的驾照没有考上的话，千万不要哈、哦，还要劝孩子比较大的，叫大学同学啦哦，他已经是大学了。高中二三年级的，常常跟同学聚会啦，然后去吃个饭啦，然后就喝啤酒啦，然后呢就喝醉了，
好，这个也要特别注意叮咛哈，尤其在犯太岁的属牛的朋友身上哈。所以呢，不要做危险哈，比如说爬山爬高啦，哈，或者海上的摩托车啦，或者浮潜啦这一类的高空等活动，要防血光之灾。好，今年它会有血光之灾，所以要特别注意了。包括在家里啦，哈，煮东西啦，哈，可能洗澡啦，被热水烫到，被热汤烫到，都要特别注意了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属老虎的。老虎呢，今年是贵人星超旺的哈，整年度都有贵人哈，还不错哈。那三合紫薇龙德的马啊，因为呢，但是呢，它也三合到呢三行的狗，所以呢，有好有坏哦，并不全然都好哦。所以呢，虽然有贵人，但并不全然都好。你知道现在很多孩子啊，都要去补习班补习哦，早期更是啊，从初中就开始考试，高中要考试，对不对？后来是国中不用考试嘛。哦，1956年以后哈，就是国中就是开始用国中哦九年教育嘛，那1956以前的都要考试，那现在呢，孩子呢到了高中就开始要考试，要分配到好学校或坏学校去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时候呢，很多人呢就一直要督促孩子念书，但是呢，孩子经常都念不好，要特别注意哦哈。不要一直给他压力啊。好，那老虎的课业运呢？哈，如果他今年不贪玩，其实老虎很贪玩，所以要特别注意。他今年会比较不贪玩，好好跟他沟通，不会贪玩哈。课业呢可以突飞猛进哈，在校成为封神榜上的英雄或英雌人物，哇，那也代表什么？他今年哦可以一飞冲天哦，很不错哦。好，在课业上面，因为他有紫薇跟龙德哈，而且有贵人。可能碰到一个很不错的同学啦，功课好的同学啦，或者老师啦，这些都算他的贵人哈。但是呢，他有三行星，三行星等一下我会跟大家讲解一下哈。农历的三月他有文昌运，所以国历的四月份的话呢，考试运呢，考运可以名列前茅。三六月考运更好哈，三月跟六月就农历三月跟六月的时候的考运非常好哈，海外有功名。如果你要考托育啦，或者要考一些海外的学校的，应该在国历的四月跟七月的时候的考运是相当好的哈，一起加油咯。好，家庭运上来看的话，注意父母压力给得太大，就期待太高，谁不是这样？我相信做父母每一个都是这样，希望成龙成凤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而产生不满的情绪哈，应给予一些哈这个活动的空间。不要每天压着他念书啦哈，当然呢，父母亲看到哎，现在排到第五名了，希望他念第三名、念第二名、念第一名，但是呢，也要看孩子啦，给他一点空间哈，一些活动空间，因为不能哈死读书啦哈。孩子呢，如果愿意读，那就要开心了哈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人际感情方面的话呢，他今年呢有红鸾煞哈，所以呢，恋爱运虽然很好啊，没有没有，他有碰到天喜星，迁移宫有天喜星。哦，那也红鸾星，那恋爱运很好哦，容易陷入热恋哦。哦，比如说念高中就开始陷入热恋，很多婚姻哈，都是爱情长跑，高中二三年级就开始谈恋爱，大学的时候还继续谈试玩啊，谈完以后呢，毕业以后呢，就步入礼堂了很多哈。因为呢，可能因为奉子之命成婚的也很多啦哈，就对方怀孕了哈，所以呢，要特别注意这，因为陷入热恋呢哈，就是互许终身啦。父母亲要教育孩子呢，就不要说在念书的时候呢就怀孕了哦。很多人因为怀孕呢哈，就终止了学业，很可惜哈，所以要特别注意这些问题喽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他的意外厄运方面呢，小心三行跟三行星合到哈，不可攀爬高处或玩一些呢危险的活动，开车、骑车也要小心，因为他有三行星。还有呢，朋友、同学在打架呢哈，可以报警，但不要去做公卿会变事主哈，就是会揽祸在身呐哈，要特别注意哦哈。这个属老虎的，因为他比较讲义气的人哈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属兔的。属兔的呢，今年呢合到三合太岁正冲的羊，动荡不安哈，所以呢要特别注意啊。但是他六合，而且还六合到狗哦，狗还犯三刑，所以属兔的基本上呢，好运呢好像都被这两个生肖给瓜分了哈，就是那种动荡呢，还有三刑都被瓜分了。
你知道有时候好运的时候呢，你就忽然间好一下子而已，就坏的时间比较长，哦，功课会起起伏伏，无心念书，动动荡荡不安，他心里忐忑不安也是一个状况。比如说杂事很多，啊，又要谈恋爱啦，然后同学又要约出去玩啦，要去看电影啦，哦，然后要不然去打球啦，哦，都来了，哦，就是在今年会有这种，哦，哎，嗯，不是好同学啊，不是好朋友啊，所以啊，贪玩，交友要防损友，哦，同学也可能就是啊不好的损友啦，哦，还有外面认识的男男女女都要特别注意一下了，在课业运上面会因为外人介入了，而让你的课业呢没有办法，哦，这个都满分啦，那不满分就是常常都考那种四五十分啦，那是不是很头痛呢？父母亲也很头痛啊，哦，好，那考试运来看的话呢，四月农历的四月有文昌运哦，那就是国历的五月了哈，哦。那一月跟四月，那一月因为过去的时候我们只讲四月哈，哦，考运很好，但其他时间呢，经常都是考次字，哎呦，那惨了呢，哎，很多科都考不好哎，除非他喜欢，比如说他喜欢念文科，文科可能好一点，他喜欢理工科，理工可能好一点，但是呢，如果是啊，技术性的课业的话呢，应该如果他喜欢的，比如说他喜欢做那种哦工程的啦，啊，他可能会好一点。但是呢，如果他念文科就比较差一点，所以他当然有在课业上面有好有坏，不全然都不好了哈。就是，但是他会有本来呢可以念的七八十分的东西呢，啊，现在忽然间考了四五十分呢，就是课业不满，哎，不及格了，要特别注意哦，考试运并不好。好，那家庭运来看的话呢，父母亲开始会给他高压政策。那父母亲给的高压政策不一定是妈妈，是爸爸比较多。爸爸给他高压政策，所以呢，会引起双方的冲突，而且呢，反叛之心，就故意不念了。所以呢，在家庭上面要特别注意。哦，那父母亲呢，不要一直拿呢兄弟姐妹的功课来跟他做比较，或者啊，你看呢，啊，人家姑姑的这个儿子怎么样啊？你看那个叔叔的啊女儿又怎么样？不要拿这些来比较，好不好？因为实在比下去的话，他就真的活不下去了。哦，不要哈，哦，我觉得对孩子哈，比较法则不要用这种方式，可以另外一套方式哈，哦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呢，人际关系上面呢，不宜谈恋爱哈，人际关系易生变哈。哦，今年的人际关系真的不是很好哈，动荡起伏难料哈。喜欢这个人家就是什么做白日梦啊，天上的星星很多，闪耀光芒，但是没有一颗是你的，好不好？所以你要特别注意哦，哈，这个恋爱运呢并不好哦，哦，那就是单恋呐，啊，我很多学生都会单恋，甚至喜欢老师也会单恋呐，啊，喜欢这个男老师，喜欢这个女老师也会啊，因为现在女老师都很会，现在女老师都长得很漂亮，而且很会打扮啊，哎，单恋女老师也有这种情况，尤其念到高中、大学以后啊，经常有这种情况啊，所以呢，你会有单恋的这个倾向出现哈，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意外厄运方面呢，要防意外血光之灾，不可抢快哈，啊，骑车容易被擦撞哈。啊，刀剑利器要特别小心哈，勿参与同学朋友的纠纷，莫管他人闲事。好，这讲到这里的话呢，我相信呢讲义气的人才会的哈。但是呢，我希望你明哲保身哈，因为基本上呢，你的运势呢不是好到说可以啊，你去做公卿，好事情就可以解决了，就不要了哈。所以呢，这四个生肖呢，当然有好有坏哈。父母亲呢，还是要特别提点你们哦，要特别小心啊！如果还喜欢海洋老师的这个啊教育篇哈，哦，就是学生族的这些生肖运势的话呢，请你们呢帮我按赞跟分享给你们的所有亲朋好友哦，同学们哦，不要忘记在我的视频的啊，也可以给你的孩子听，给你的孩子听最重要，好不好？因为孩子自己听了以后呢，他就知道反思其过，对不对？怎么样努力向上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我还是要提点大家呢，就是说，我们对孩子的教育品格是最重要的哈，品性好，其他啊，课业稍微差一点也没关系哈。好，每一个人都有他的专才，我们要用他的专才呢，好，啊，适得其所的教育哦哈。那如果孩子们呢，你们自己觉得啊，我就是喜欢打球了，你就往打球方向去发展；如果你喜欢运动，你就往运动方向去发展，也可以的。如果你喜欢修理车子，你也可以去往这个方向去发展，不一定哈，哦。但是呢，我还是建议大家呢，课业至少要满分啦哈，哦，不要那个零分啊、十分啊，太难看了。而且未来呢，啊，这个世界已经变成国际村，所以
以呢，包括的双语呢，一定要学习哈，双语一定要学习。就是虽然我们的学校呢，不是每一间学校都双语啊，但是现在开始了，比较好的学校都有双语，尤其是私立的有很多双语学校哈。如果呢，你希望未来的运势更好的话呢，当然语文对我们都很重要哈。好，不要忘记在我的 YouTube 右下角按订阅小铃铛加接受全部通知哈。我视频下方有很多的资讯，你们要加我的啊，如果海外的话就加我的微信哈。谢谢大家，也祝大家呢哈，这个课业突飞猛进呢，身体健康平平安安哦。好，做一个呢社会的中流砥柱，做一个国家的栋梁哦。好，那我想呢，你自己也会很开心，然后父母亲也会跟着你觉得很有面子哦，对不对？好，祝福大家咯。好，不要忘记出门要戴口罩，拜拜。